那大家都知道规则了吗？我们的今天的题目就开始了，马上开始我们今天的第一题。第一题呢是让各位老前辈这个暖身用啊，大家一定都很有共鸣、很有感觉的一个答案题目。OK， 题目是这样的：什么情况下让你发现自己老了？请问什么情况下让你发现自己已经老了呢？大家率先作答啊，来，好，大家不是，什么情况下让你觉得自己老了？羊尾巴，羊尾巴是什么啦？喜欢吃那个羊肉炉，是这个羊尾。你巴什么时候才要出来？这种答案年轻人会喜欢吗？这种无理由答案，评审请给分。没有人要理你，没有人要理你。太丢脸了，大刘不是。大刘要就有一点啦，认真一点好不好？来，我们的喜剧教父收起我答案。来，请问什么情况下让你觉得自己老了？老的时候呢，就会爱上以前自己不会喜欢的东西，像是。爱上活结啊 ，Soka 啊啊！评审，请给分，勇气可嘉，哇！恭喜说就率先得到一分，哇！勇气可嘉，喜剧教父啊！我有，我没有答案。爱上，我想问说说是哪个爱上？欸、都有啦，嘉玉就不用问了，都有。来，什么情小太阳？什么情况下让你发现自己老了？跟 social 抢活姐的时候，活姐太抢手了吧？欸、你们看，你们把家里放过去啊？受不了了，忍不住了。这个评审请给分，恭喜小太阳获得一分，哇，三票全部，哇！我也太，哈哈。活姐，你好好珍惜这一刻哈，以后再也没有了啊。艾龙，不要太激动。什么情况下让你发现自己老了？我现在在想，我现在在干嘛？Acting， 老了。哇，艾董演的好自然，太生动了，哇！哎，评审，请给分。Acting 给。哇，艾董哥多得一分，哇！完全没有在作答，就是自然的讲话的感觉。王一豪，什么情况下让你发现自己老了？参加直播的时候看电视。你一定不行啊，你一定老了吧？你老了吧？是吧？在第十教父啊！评审请给分。啊，恭喜一豪获得一分。收酒，什么情况下让你发现自己老了？哎，团购 PPLS， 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是什么？我是 PPLS 啊！这是什么？我知道，我知道。那什么？那什么？解释一下，解释一下。蛮好的，蛮有效的。只有我姐知道这个答案。连我都不知道。帮助一点，帮助老花。你不要讲这个年轻人不知道的东西好不好？太 real， 太 real 了啦。评审请给分。拍谁 ？Don't get。啊，这个很好，蛮可爱的。嘉玉喜欢嘛？喜欢这个答案。而且那个很可爱。Social 也有答案。来，这部动画演了什么，让小粉红认定他辱华了？我是三德斯双雄，是我的鸡耶，是我的鸡耶。我可能过不去了，我不知道他在做啥球，我在做啥球，做啥球？一分，不能这样啊！下一分给他，你还这样子？我刚刚应该那个什么分啊？抢分是？他说什么？真的，所以上次想说什么？可以再说一次吗？抢分啊！俺闪的是掌球，是我的鸡呀！吃过了几啊？他今天吃了多少药啊？真的过。周九，你刚才是说吃我的几吗？对，吃我的几了。吃我的几吧。吃我的几吧。太强了，这个答案太强了啦！这一题大六不是没有作答。我要回答。我丢你，你不会举手哦。我跟你讲，我就是要那个。好，这部动画演了什么，让小粉红认定他辱华了？这一部动画就是《巨人推倒万里长城》。
画的超丑的，居然画的有多丑？曹操是什么东西？多功德哦！好深刻哦也不像巨人，也不像万里长城。好了，评审请给分。有了有了，哎、欸，欢迎杨洋给我分哦！哎、欸，多久是多久分啊？如果你改一下，巨阳你推倒万里长城，我就不会不会不会比较不会比较。哎，搜九叔，你继续这样，看有没有人买你书。你再继续这样。啊，so god！ 啊，还有人其他答案吗？没有的话，我们就结束这一题了。哇哇哇！火姐还有答案，水哦。啊，请问这部动画演了什么，让小粉红认定他辱华了？维尼去打车星以后，讲出来，你大雕博士帮我讲。啊？维尼去演柯星，打了柯星以后，博起，博起，柯星是什么、啊？中国疫苗了，靠呀！啊、哦，中国疫苗可以打裁判吗？怎么都不懂？裁判可以多念书吗？不好意思，我们是新的，我们是新的，我们裁判新的，不是，我没有侮辱裁判的意思。红姐下次要把那个注音讲出来哦。对的，红姐要大胆的讲出来，不讲出来我没有办法给你分数哦。红姐，你光讲，你现在只要讲勃起，我就给你分数。红姐讲一下，可以。红姐讲一下，你们很变态。小熊维尼去打柯西以后，勃起。我给过。过、啊、对，我们还是在塞钱。来 ，social， 请用这个旋律说出失恋的心情。失恋是一种病啊，一种病啊。分数根本就不对啊 ，social， 说什么啊？你说根本就不对，你吃饭这个人唱两遍而已啊。旋律也不太对吗？搞什么、啊？旋律也不对，字数也不对啊！好笑就好，好笑就好，对不对？真的好笑吗？评审请给分。请用这个旋律说出失恋的心情。你最好是你也好，哈哈哈我姐，厉害，我姐牛逼，这是亲身经历吧？我靠，哇，亲身经历吧？啊，评审请给分，真好大、啊！哇，我那时候幼稚园园长是这样唱着歌，我姐得到一分。好，我们刚刚让小太阳先好了，小太阳，来，好，请用这个旋律说出失恋的心情。所以立马打给火姐约了起来。太赞了！合理合理，到底要多强？合理合理，好夯哦！哇，小太阳得到一分！哇哇，大雕加油好吗？请用这个旋律说出失恋的心情。所以暂时将你眼睛闭了起来。根本没改歌词啊！我姐，瞑目了，瞑目了。我姐再见。大家得到一分，大家得到一分。应该有些分给火姐吧，火姐真的厉害啊！厉害啊！还有谁有答案吗？哦，龙哥，龙哥有答案。哇，就火姐完全被利用，被讲了几遍了，懂不懂？他刚说准那个。好，来，龙哥，请用这个旋律说出失恋的心情。为何分手当天还是不给我干？都说我的心声了，都说我的心声了。这个想一想，分手炮还是要打的吧？分手炮要打吧？是吧？是吧？恭喜豪哥得到一分。豪哥，请用这个旋律说出失恋的心情。
只好把你的影片我今晚看。哦，太过分了啦！委托卡米蒂搬家公司搬家，哇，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呢？这有很多答案，这有很多答案。嗯，如果委托卡米蒂搬家公司来搬家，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呢？爱豆，委托卡米蒂公司搬家，搬家公司搬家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？司机大雕会迟到。太 real 了，太 real 了啦！哎，我们不要再一脸淡定的讲好不好？哎，别再一分。啊，恭喜艾董得到一分！哇哇，这个搜球应该对卡米蒂最了解的人吧？委托卡米蒂搬家公司搬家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呢？这里是卡米蒂搬家公司，那先请我们的服务专员跟你做一下说明。太小了，靠你一分呐、啊！扣分，扣分，这边好。他们其他人要作答，他们其他人要作答。我准备踢掉。搞什么、啊？什么烂答案啊？不想揍人。好好好，龙哥，委托卡米蒂搬家公司搬家会发生什么事情呢？会搬到台中变来福好事，然后就倒了。哇，这个太现实了，这个太现实，太 real 了啦，太现实了，这是苦肉同情分啊，同情分，这个会哭，哇，评审请给分，加油，恭喜恭喜来福好事得到一分，老大洋，委托卡米蒂搬家公司搬家会发生什么事情呢？先生，不要在我的阳台抽烟好吗？已经可以看到六块钱的脸了，哎呀，再来是艾董，委托卡米蒂搬家公司搬家会发生什么事情呢？搬到哪里，哪里就结束营业。太 real 了啦！哇，不要！太 real 了啦！大家好难过啊！评审请给分。艾朵得到一分，大家有共鸣啊！哎呀，好，委托卡米蒂搬家公司搬家会发生什么事情呢？不好意思，那个卡米蒂的先生，有这些东西，你可不可以帮我用箱子装？不，我要用。大家连三体都超跟龙哥撞到了，跟龙哥撞到了，太厉害了！哇，太厉害了！经典答案，经典答案。委托卡米蒂搬家公司搬家会发生什么事情呢？他搬家搬的超烂，但是会写一本搬家攻略。Deliver，Deliver， 一个逻辑本，逻辑，逻辑啊！这个听懂很评论，请给分。啊！恭喜豪哥得到一分，最有巧思的答案。哦，身为喜剧前辈，晚辈什么样的行为让你有点受不了？女演员竟敢跟我借卫生棉！这是爆料大会吧？对不起，我姐，对不起。波姐，对不起，我真的有不小心。哇，波姐完蛋了！波姐太屌了，好过分！波姐太屌了啦！你这个答案很屌哎！大雕是不是有答案？好，来来，大雕抢分了啦！大雕抢了啦！要不要抢分？抢分啦！没差，大雕抢分都输了，都输了嘛，对不对？自暴自弃哦，这就是我要的大雕。好，我跟你讲。哦，这一题就是我要针对 Michael 来的，来吧。哦哦，好，来，这个大家要采取抢分，然后接着针对 Michael 来了。身为喜剧前辈，晚辈什么样的行为让你有点受不了 ？Michael， 真的很嚣张，嚣张什么？大家在嚣张什么了？哎、欸，真的、啊，完全不怕怀孕的问题哦。评审请给分。嘉玉，关键的一票。嘉玉吃醋，嘉玉吃醋了。我断讯，我断讯。哦，断讯了。我刚才没有，那就没有了。
我不喜欢不给分。这一集很屌，这一集这一集拉过。哎、欸，嘉宇，反正他两分他也不会赢啊。施舍，我愿意你啊。你就安慰他一下，所以对对对，好，啊、大家被施舍了，得到两分，大家得到两分。我们这个很喜欢呱吉的这个动作，这样就是你还要你他妈你这边小萤幕那边玩青蛙，你当我没看到啊？这喜剧教父讲讲看今天参赛的感觉，第一次玩大喜力吧，收九。那个火姐还是要捐出来，然后加码给创思基金会、啊。不是真的。